小猪佩奇中的诡异细节，苏怡的玩偶是 Monkey， 艾米丽的玩偶是青蛙，苏西的玩偶是猫头鹰。可是这些佩奇都不在乎，因为佩奇拥有全部玩具。但是佩奇最爱还是小熊泰迪，虽然出去旅行时把泰迪弄丢好几次。第二个细节，兔子爷爷在月球上开心的玩耍，下来的时候火箭是没有关门的。然而当镜头一转，当兔子爷爷在月球上唱歌时，火箭却诡异关上了门。第三个细节，猪爸爸这么重的体型坐在眼镜上，眼镜居然没有碎。第四个细节，凯里一家和佩奇一家在沙漠中烤玉米吃，此时注意烧烤架上是只有5根玉米的，但是玉米烤好时却变成了6根。第5个细节，凯莉家后面是有一片沙漠的，可当凯莉和佩奇一家游玩回来的时候，沙漠却诡异的消失了。第6个细节，在公交车上，佩奇和苏西交换苹果，但是在野餐时，佩奇的绿苹果还在，苏西的红苹果却诡异消失了。第7个细节，猪爷爷带着佩奇和乔治出海，此时注意桅杆上光秃秃的，可当镜头切换到佩奇和乔治时，你通过这段视频中你发现了什么？